我是浪哥。有在露营的你呢，你一定不能不认识这个牌子。上次做了一集这个克米特饮的介绍，引起蛮大的回响。好，那今天来跟大家分享的是什么样的牌子，是什么样的产品呢？就是轻量椅跟行军床的这个创始元老，这个领域的一个霸主，就叫 Haley Nux 这个牌子。哎，等一下，你今天穿的有点清凉哎，那真的吗？我配合这个主题，就是说清凉清凉。今天透过这集来跟大家分享，你要认识一下这个品牌。市面上很多现在大家常听到的，像什么战术椅、轻量椅、月亮椅，只要听到这些名词，他们的产品几乎长得快要几乎都一模一样，全部都是仿照这一家的产品去做出来的一系列的商品。哎，你要讲仿照啊？全部都是参考 Haley Nux 这一家的产品，然后去生产出来。不管日本的大大小小的品牌，韩国或是中国品牌，其实都非常多这类型的这个商品在市面上。大家就会开始疑惑，就说那这样的我们到底要怎么去区分这些价格为什么差这么多？好，那所以今天就透过这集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帐篷那一集有讲过，韩国银柱的大厂叫 DAC， 这一家公司就是做这个银杆的大厂。Haley Nux 就是这个 DAC 成立了一家专门生产这些椅子、床、户外用品的这个公司，它的母公司就是 DAC 这家公司。DAC 这个银杆是全世界最强的，那它为什么会这么强？他们自己研发了一个合金的材质，叫做什么？这个数字。TH72M 全名就叫 TH72M 合金。它有没有中文名字啊？没有哎，就是它就是 DAC， 我们就叫 DAC 银组。那这个合金它厉害在哪边呢？合金的成分是他们独家去调制出来的配方，那里面就包含了好几种成分，有钛啊，有锰啊，有什么之类巴巴巴的比例匹配出来之后，生产出这样的一个合金。很常在用在户外产品的就是有钛、铝合金，然后还有这个碳纤维，这几种材质都有它的优点跟缺点。这家公司呢觉得说，这个铝合金或是这些其他的钛材质，它都没有办法达到非常好的表现，所以说他们就去研发了这个材质。强度它的顺序就是 DAC 啦，我们讲 DAC 比较好讲， DAC， 然后再来就是铝合金，再来是钛，再来是碳纤维。我以为碳纤维是最强的。碳纤维它很强，可是它强的是在于它的轻，然后它的强度也很强，可是它太脆了。如果以轻量来讲的话，最轻量是碳纤维，然后再来是钛，然后再来是铝合金，而且它不可修复。对啊，它坏掉就坏掉了，在户外突然弯掉还是怎么样，也折不回来。可是铝合金也折不回来，但如铝合金如果变形，也是折不回来啊。对，也是折不回来，但是它不会说整个脆掉断掉不能用。比如说胶带或是你套管弄一弄，它还是可以勉强撑一下。碳纤维你碎掉就你整个是不能用了。钛的材质它相较于碳纤维是比较重一点，但是它相较铝合金也比较轻。可是钛的材质就是它是太软，它的硬度就不够，所以像很多人钛就会加合金或是铝合金下去，这个钛合金就是增加它的强度，所以他们就自己去调制了这个配方，就做出了这个 THC2M 的合金，它可以比较强、比较轻。然后还有什么？这个 THC2M 的材质呢，它做出来就是可以比我们一般的铝合金的强度还要来得强，就是我们讲一样的管径，它的强度就是可以比它还要强，重量比一样管径的重量来得轻，所以这个材质才会变成现在市面上高价的这个帐篷的银杆全部在用的材质。 Haley Nux 的产品上面全部的它的这个轻量椅的骨架材质全部都是用这个 THC2M 的这个合金下去做生产的。这一类型的桌子还有椅子还有床，就是这一家去研发出来，所以它是创始的原厂轻量椅，然后行军床，还有现在的这种轻量的桌子。这个品牌2009吧，反正十几年了啦。那我那时候12年开始露营，在那个时期才做得出了第一张椅子，完全之前都没有看过这类型的椅子，因为在这之前全部都是什么大川椅那类型铝合金骨架的椅子，然后都很大很重，也是它也是经过了一段很长的时间才让大家去接受这样的椅子的结构。现在其实跟很多的这个大大小小的品牌都去做联名，像 Neighborhood 这个潮牌，像日本韩国也很多品牌会去跟它做联名。好，那讲那么多呢，我们今天分享给大家实际用起来跟这个其他品牌有什么不一样吗？真的比较重吗？然后真的比较好用吗？ OK， 那我们先从 Chair One 开始。这张是
Linux 的 Chair One， 它是战术版本，然后这个是 Kevin Bar 的这个战术椅，那这两张是比较性质比较类似。那首先我们来测一下它的重量哦，现在拿在手上，我其实可以明显感觉到 Linux 比较轻，感觉比较小包。那我先从 Linux 的重量开始，好不好？你看一下这张重量，这多少？985而已。对，不含袋子更轻啊。对，它不含袋子。当然我们就整张量就好了。然后 Kevin Bar 的。102、欸、我觉得它好像差很多啊，这不才差40克而已吗？对啊，不是应该差个什么两三百克？不可能啊，我跟你讲，这个就是95分到95的差异。你今天看你脚踏车架从7公斤变到6.5公斤，你差500克，你知道你要花多少钱升级吗？我不知道，我都骑摩托车、啊。我跟你讲，你宽500克大概你要花10万。我们讲说铝合金已经很轻了，就把铝合金做得更轻更强，那不可能差距到这么大。我们单独骨架拿出来好不好？看一下骨架的重量到底差多少。先看 Linux 的哈，580克。580克，这样听起来好像我比较厉害一点。580克哦，那个橡皮筋是不是就占了100克？没那么多啦，哎，这是感觉真的比较重。630克，50公克。我跟你讲，你在登山的时候，你对1-2公克都是斤斤计较，对不对？你只要有10样东西，你就差0.5公斤。对，所以说每个东西一定是斤斤计较。哎，组起来给大家看一下，这类型的椅子虽然说你看起来都一样，可是呢，它其实版型不太一样，就是我们刚刚讲这个布料的版型。所以说也跟大家学一下这个椅子在挑选的小技巧。这个是 Linux 的。然后这个是 Kevin Bar 的。那很多人他买这种高价型的品牌哈，他是永远都不会坏，其实他也是会坏掉的啦，但是他坏掉的几率比较低。 OK， 这是这两个的差别。 Kevin Bar 那一张是不是稍微高一点？对，高一点高一点。对，我个人是觉得有差别。 Linux 的这一张呢，他在屁股的这边他夹得比较进来，Kevin Bar 这张呢，在屁股这边它是比较宽松的，可能我屁股比较大，比较看大张，所以说这个对我来讲会比较憋一点。哦，那 Kevin Bar 的这一张坐起来，整个这屁股这边的舒适度就会比较好。我刚刚讲的很重要，就是版型的不一样，再买这类型的椅子一定要去做做看，因为这类型的椅子现在价差非常大，你从一张几百块好到这个几千块的，那如果你只看到便宜你就去买的话，那其实你真的有很大的概率你会后悔。不管是 Kevin Bar 或 Linux 椅子，我自己都用非常久，他们都非常耐用。这种椅子比较常坏掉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可能容易磨损破掉，椅子这边车缝不好就容易破掉。你看它这边都有加强的车缝，这个 Kevin Bar 的也有，那这边都有。对啊，椅子的这个版型，它的屁股这边做的不是非常的包覆，做很浅，那你坐上去的时候你都不好坐。那有些它做的很深，提供不够给你支撑的感觉，所以坐起来也不好坐。骨架其实看起来是差不多，像 Kevin Bar 这个是用7系列的铝合金，然后这个是 TH7LM 合金，但是就是比它轻了50克嘛。强度我们现在也测不出来，看大家的这个预算考量跟你喜不喜欢这个版型。好，那我们第二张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高背战术椅，我高背轻量椅。这张左边是 Sunset， 然后这张是 Kevin Bar 的高背战术椅。我们现在看一下重量哦， Linux 先多少？1595。哎，那比较轻了啦。哎，这样差很多哎。好，那测一下骨架，1005啊， Kevin Bar 的。哎，比较轻哎。我椅部加骨架这样子。1440，1515。哎，等一下，黑利老师有头枕吗？没有哎、欸。那他这 Kevin Bar 是有头枕？有啊。那是不是头枕要拿掉？要先拿。144、欸、一样哎、欸，哎、欸、一样重哎、欸。那刚刚差别是差在哪？袋子吗？大家这样看起来，这两张的重量其实是一样的啊！我知道了。Linux 的这个骨架总长度比这个还长，椅脚比较高，它的长度是比 Kevin Bar 还要长，材料是比较多，但是它的重量却跟 Kevin Bar 是一样的。也不知道它的骨架弄起来就是摸起来就是有一种舒服的感觉，会不会是因为它比较贵的关系？应该是。它比较矮，你看它骨架 ，Sunset 用的骨架比较多，
但是它的重量是跟 Kevin Bar 一样。哎，来试坐一下。那个 Sunset 它就是椅面比较高，椅背比较斜，跟人家聊天就腰部比较没支撑啊，因为它的背比较斜。那 Kevin Bar 的话，椅面比较低一点点，这个斜度比较往前，这一张比较适合在聊天、煮菜、做事情。骨架这边有做一个前短后长哦，那这个设计就是为了让椅背这个倾斜度正一点。你一定要去制作做看，因为每个版型不一定是你喜欢，有些人喜欢这种躺躺的哦，他觉得比较舒服。那有些人喜欢这种比较正的、直立的，做事情比较方便哦。对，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它在这个中间的部分是用了两支横杆。那像 Helinas 它是只有一支，好，那两支的话，其实相对一支，它的这个整体的稳定度其实会再好一点。你说这一张多少钱？这张6000多。哦。现在应该5000多啦。那我还有另外一张缺兔，缺兔是介于这两张中间，我把它组起来。好，缺兔，缺腕的底部再加个高背，这一张呢就是比刚刚 Sunset 还要低，然后呢？它的这个屁股包覆的感觉比 Trail One 还要好，然后又没有像 Sunset 这么宽，所以这一张就是它不管是高度或者是它的版型，介于 Trail One 跟 Sunset 中间，椅背也没有像 Sunset 这么斜，而且它靠不到头，它靠不到头，靠不到头。所以这张 Kevin Bar 就是介于 Sunset 跟 Trail 2中间，它的高度是介于这两个中间，比 Trail 2高，比 Sunset 低，高背的部分跟 Sunset 差不多，它的椅背是比较挺的，接近 Trail 2。 Kevin Bar 就是介于这两者中间的一个改良版。好，我们刚刚已经比较完椅子了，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行军床的部分，就 Helinas 行军床也是非常经典的一个产品，现在市面上非常多，就是跟它很像的这个行军床。为什么 Helinas 这么贵？它是原创的品牌，然后它的铝合金比较强。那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分享，就是 Helinas 的这一个行军床，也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另外一张也常在用的，就是这个 Kevin Bar 的哦，这个行军床。好，所以，靠！压到脚。其实我行军床大概有6-7张，包含木头的，还有那种骨架铝合金折来折去的。我唯二就是会出勤，就是这两个品牌。OK， 那这一张是 Helinas 的，那这一张是 Kevin Bar。其实他们不是一个同版型的东西。那我们现在看 Helinas 的哈，重量，它一定很轻啊。不是啊，刚刚压到你的脚应该是蛮重。压到我的脚是 Kevin Bar 的，哦，是 Kevin， 这个3公斤，其实它是2公斤多，但因为里面放了这个支撑脚，所以说它重量会比较重。那 Kevin Bar 好像5.5公斤多，我刚刚被这压到，这蛮重的。啊，5公斤啊，这5公斤多要拿来行军是不是有点难？蛮难的。我假如说我一个人出去的话，我通常会带 Kevin Bar 的。那如果是两个人出去，我可能会带一张这个，或者带一张这个。那如果今天人更多的话，我可能就全部会带 Helinas， 因为 Helinas 这个行军床我自己就有4-5张了。这个行军床刚出来的时候，市面上还没有那么多类似的产品可以选，品质好，非常的轻量好收纳，真的就只有他们家，所以那时候真的也没得选。OK， 趁你的装备跟你一起去露营的时候，你好像就是让我睡 Helinas 的行军床。真的欸，对不对？但是你那个时候有跟我讲到说，因为你这个好像用的比较久，所以它布面有稍微比较软一点。我跟你讲，你的那张睡应该是迷彩那一张，迷彩那张是我用最久的，应该是最少都6-7年。它的布料确实有比新的稍微松一点，但是它还是可以维持到一定的弹性跟服帖度。所以它虽然贵，一张10000多，但是你可以用很久啊。这个是战术版的，重一点，比较贵一点。我后来发觉睡行军床比睡充气床来的舒服，真的哦。因为睡醒以后早上不会腰酸背痛。那你觉得哪张比较好睡？因为你给我睡的是你睡 Helinas 那张肚比较塌了。对，所以如果跟 Kevin Bar 比的话，是 Kevin Bar 会比较好睡哦，因为那个时候它的布面比较新。Kevin Bar 比较宽啊。哦，对对对对。对啊，你讲到一个重点，行军床的布料非常重要。
你睡的这个行军床，它的布料是足够去支撑你身体，因为我们身体是一个曲线，那个布料它太硬的时候，那它没办法服贴你的身体，其实你睡起来不舒服。那如果这个行军床的布太软，它也没办法去服贴支撑你的身体。所以说，如果这个行军床的布料是刚刚好，可以服贴你的身体，不会太软，不会太硬，那这样你睡起来就会舒服。哎，你看这个这一张比较新啊，这张就蛮崩的。它非常轻，像这样应该只有2公斤多。那这个，这个是支撑脚。如果你这一张要垫高的话，它就要一只一只装上去。所以它总共要装12只吗？天明霸又不是，它是另外一种结构，它这个骨架就比较粗了。椅脚球有附，它原本就坐在上面的。好，你看哦，天明霸结构其实跟 Kalinas 是不一样的。大家我们看到最差别最大的地方就是。因为像 Kalinas 只有3个结构触地，像 Camping Bar 这个有4个，所以，这个真的重很多哎。这个布会不会太？那这一张也算蛮新的啦。对，因为我用比较久是黑色的，所以黑色就会比较松一点。你没事买那么多床垫干嘛？因为好睡，对不对？好睡，我们就想说要给这个家人也要睡好一点。宽度，哦，真的有差，有没有？像这张还可以，就是你的手比较不会去压到这个杆子。那如果你的手去压到杆子，睡觉就会变麻麻的，血液就不流通。这一张它基本离杆子就非常远，是不会去碰到杆子。而且你看我这样子睡，手都还不会压到杆子。四个支点跟3个支点它差别在哪？像我身高183嘛，我的头部它其实可以获得一个很好的支撑，它的支点有没有？到这里了，那我的脚也是一样，从头到脚支撑是比较平均。好，那我之前这个 Kalinas 呢，它的支点就是这3个，所以它的头跟脚相对于它的支撑度会比较差。像我的头这里基本上下面是没有支撑的，脚其实感觉比较还好，但是头部的感觉会比较强烈一点，这边感觉会有一点陷下去。当然它还是好睡，跟这个 Camping Bar 后来比较起来的话， Camping Bar 的舒适度会比较好。那但是呢，它的缺点就是比较重，重量比较大。组装复杂程度来讲，我觉得两者差不多，因为 Kalinas 要装支撑脚，像我们刚刚那样子，它要插12根。那这个 Camping Bar 的话，它就是装在那个位置，它就可以撑起来。还是可以选择说我不要带那个支撑脚出去，这样可以再更轻。一般都会放在内脏里面，或者是下面再铺一个垫子，因为有时候草有些地方草很长啊。哦、对，你这样睡觉的时候，草就在你旁边，你不觉得怪怪的吗？对对对。一般来讲就是会把它撑高啦。大部分行军床大概是都多少钱？现在哈，其实价差非常大。像如果是以这样的一个类似款的话，从2000多。白牌的淘宝上很多，然后到 Kalinas 15000，所以它的 range 价格带蛮大的。忘了一个讲叫塑胶件，就是他们骨架中间插进去那个塑料件比较差的，比较容易发生断裂。骨架可能是材质不好，它容易断裂或者是歪掉。你假如说买一个有品牌然后有保障的产品的话，你今天发生厂商都可以帮你做售后的维修处理。今天跟大家分享了 Kalinas 的这个公司，然后还有就是 DAC。它为什么那么厉害，然后它的这个成分材质到底是差别在哪边。那我相信大家对于这个品牌会有一个基本的认识，然后也会知道说现在的这些轻量的这些行军床的这些产品的一个差异到底在哪里。那这集就分享到这里啊，如果大家有睡到什么好的这个行军床或者是这个轻量营做到真的不错的，也欢迎在下面跟我们分享，来跟我们进行讨论。这个 Kalinas 的这个轻量椅的系列我们就分享到这边。好，那还是说大家有什么想要了解的，希望我们来介绍的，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好，那我们如果有看到不错的主题，那我们就会找时间再来帮大家做介绍，好不好 ？OK， 那我们这集到这边了，记得帮我们多多按赞、订阅、分享，然后帮我们开启小铃铛。OK， 谢谢，拜拜。